十字路口，轿车准备右转，驾驶礼让行人先过，没想到画面中的男子停下脚步，手不停的挥，要驾驶先右转，双方僵持不下。最后行人妥协了，点头致谢过马路，驾驶才敢起步。只是往前开，他才发现一名员警就在前方站岗，驾驶这才回过神。难道刚刚眼前看到的这一切都是陷阱吗？我是觉得是真的想要设限。我觉得这是一种行人跟行车的一种互相的礼貌，这样子。九月起，警方实施交通大执法，汽机车未礼让行人，最高可罚3600元。驾驶PO出影片自嘲，差点掉入陷阱。不过有些网友不认同，觉得他想太多，建议下次可以早点刹车。我们实际重返事发的永和和永贞路口，许多车辆的确都会先礼让行人通过。不过我们也观察到，不是每一名驾驶都这么的遵守交通规则。镜头实际捕捉到，还是有驾驶抢快右转，不礼让行人。若被警方撞见，恐怕将当场开罚。但这让与不让之间，也容易衍生争议。那个小朋友叫我过啊，那你还叫让啊？九月初，南投就有民众以为男童让他就能先右转，最终反而吃上千元罚单，让他哑巴吃黄连。还是提醒民众，无论如何，汽机车就是要礼让行人先过。不只是为了安全，也是为自己看紧荷包。记者谢文祥、陈玉璇，新北市报道。